没想到啊，就这么一个小旅馆，竟然可以调理多年的咽炎问题，嗓子干痒肿痛，吐痰；喉咙异物感，咳不出来，咽不下，吐痰；声音沙哑，口苦口臭，还是吐痰。赶紧点击视频下方链接，了解详情。不要等到咽喉炎无法调理才知道，原来改善起来这么简单。咽喉炎引起的咽干咽痒、嗓子肿痛、异物感、咳嗽不止，这个时候就不要乱用偏方了。我只教你一个方法，你可以在锁骨中间的天突穴涂一涂福顺堂咽扁梳，里面浓缩的卡波姆分子通过穴位刺激渗透进嗓子患处，12小时持续改善慢性咽喉炎，每天涂一涂。现在点击下方链接查看详情。不管你是咽干咽痒、嗓子肿痛、痰多咳不出、声音嘶哑，我只教你一个方法，指着咽炎小旅馆，您将富含利好咽喉的卡波姆成分，只需对准嗓子部位一涂一抹，成分快速渗透进咽喉处。点击视频下方链接了解详情。